大家好，我是优奈。今天呢，我要来教大家做的是的大圆仔的粘土，对，糖果。那我们就开始吧。我们会需要的用具呢，有青绿色、黄色一点点就好，黑色画眼睛，还有柔颜色的一坨粘土，大概这么多吧。如果你要做小一点的话，就做小一点。那我是用塑胶袋把它装起来，就是塑胶袋粘土啊。嗯，那我们就开始做吧。先把粘土从塑胶里拿出来，然后留这么一点，好像也不需要那么多。我们用这么多来做它的身体的部分，这么多来做它的眼睛那里，然后再这么多做它里面的眼睛那里，眼白眼黑这样。对，那我的粘土有点小小的干掉，我是用树脂涂的。对，然后我就稍微有点哇，哈哈，像是稍微有点水，太悲惨了，居然跳出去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挤一点绿色进去，混好绿色之后呢，我们把拿出，我们把黄色混进去吧。好，混进去。它前面都会有甘油，先把甘油挤掉了。对，对，我忘记了，黄色这一杆只有这个里面蛮多甘油的。接下来我们把它混进去，混得有点黄绿色的样子。好，那这样呢就全部都混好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拿东西把它我们把它搓圆，搓成一颗球形之后呢，我们拿一个东西把它压平，不要压得很平，就是这样子压下去，然后旁边呢稍微就是往旁边压一下，不要让它这样子。这样子之后呢，我们只要压上面，把它弄成有点像包子、馒头还是什么的东西的形状，对，超可爱的。记得要对称会比较可爱哦。好，那就这样子，接下来呢就等待它放干。接下来我们要做的是它的上面的眼白，眼白我放在这边晾干了。接下来我们拿出刚刚那盒白色，搓成一颗球的大小，然后把它压平。这一次就可以把它压得很扁很扁，然后这样，然后去量一下这一颗的大小，如果可以的话就直接把它切上去吧。不过我觉得有点小小的，有点太大了。那在这块白白的东西上去，它的眼白上去之前呢，我在这边稍微挤一点保养胶，这样子就算它粘土跟粘土之间可以粘起来，不过还是挤一点防备用的，怕干了之后掉下来之类的。不过你也可以抹点水啦，小心的把这片拿下来之后呢，就贴上去吧。记得要贴紧哦，一颗那个保丽龙胶跑出来的没有关系，等一下我们可以把它全部清除掉。但是好，接下来我们开始清除刚的保丽龙胶，为了不要浪费，等一下上面还会需要用到，就抹到上面来吧。这边也一样，下面也不会留太多的痕迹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做的是在更里面那一圈，拿出另一球混黑色上去，混好黑色之后呢，我们把它搓圆之后拿尺把它压平，跟刚刚的步骤一模一样。接下来镜头移到这里来，这一颗还在放干，你可以把这个这样子看一下，看你觉得这是不是你想要的样子。接下来把它的黑眼睛贴上去，好了，接下来我们拿出白色的颜料，在眼睛这里点一滴
好的，有眼神呢，拿出脚针，然后在他正头顶的地方穿一个洞。好，耶、yeah ！接下来我们再次拿出本保养胶，挤一点在一个东西上面，随便一个地方。随便一个地方，然后就这样一点点就好，不要太多，不然太浪费了。虽然我自己这样讲，不过挤也蛮多的，哈哈哈。好，把刚刚酒针拔出来，刚刚只是为了先让它穿一个洞出来。好，尽量拿小小的东西把它钻出来，不然会就是可能会洞越来越大这样。好，转移到这里，就拿酒针。沾满这个胶，这是宝丽绒胶，沾一沾，差不多，那就把它塞回去吧。好，沾好，整的好了。那接下来我们拿去上亮光机，亮光漆。那厕所灯光稍微暗一点，然后还有回音。对，因为这个亮光漆的味道太重，所以就在厕所弄。我开个抽风。好，开始上吧。那这样子就做好咯。如果喜欢我的频道，记得帮我一个赞或是订阅影片，订阅频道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